抖音不愧是中国网友的守护神。最近抖音发布直播关于打击色情低俗黑色产业链的公告，这才知道平台默默做了这么多事情。2024年以来，抖音直播新版健康分生效首日，就有303名主播被关闭收礼物权限，抖音平台处罚涉及色情低俗行为的账号超过200万个，对超过8万个涉软色情账号回收直播权限，无限期回收直播权限超4万个账号，累计输出相关线索9条，移交警方数起涉色情低俗违法案件，共抓捕嫌疑人11名。这也侧面说明了很多时候擦边都跟黑产有关，我们每一个用户都应该提高警惕。例如2024年2月，抖音发现有主播在平台长期发布擦边视频吸引受众，后续在通过直播聊天汇聚人气后，诱导用户添加其第三方社交账号，并引导用户付费，私发自拍的淫秽视频网盘地址以供用户观看。平台摸清主播犯罪链路后，上报至当地公安机关，配合警方抓获数名嫌疑人。抖音相关人员表示，擦边低俗直播一直都有定性难、变种多、识别难等特点，为此抖音直播投入专门团队发现研究新变种，以扩充样本库，训练100余个算法识别模型24小时运转，确保白天和黑夜都维持稳定的审核力度，不存在一些人说的白天紧晚上松，时刻守好网络空间安全的护城河，这大概就是抖音给的满满的安全感吧。阿哲，我在此也呼吁大家与平台一起打击相关违规行为，如发现立即举报，共建健康美好的网络环境。